丁大侠，丁大侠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呢？你到底跑到哪里去了？你要是能够早一天来，你知不知道，他能那么一天，什么事情都不一样了。一会再跟你解释。到底出了什么事情？瑶池呢？我要立刻见他。我师姐她怎么了？她没事，她很好。可是，追风她死了。 千里迢迢赶来，只求一见。谁知道见到他却是这样的一个结果。七夕，七夕，剑花情断。我早知道有今天，我说什么都不会离开的。我宁愿躺在土里的那个人是我。 是我，是我，是我，你明白吗？
哎，我在半路上明明看到我师父快马加鞭赶过来，他用骑马，我用跑的，他应该昨天就到了。应该的事还多着，我现在应该狠狠的揍你一顿。喂喂喂喂，你别乱来哦！喂喂喂，你还跑？过来，师父，丁大侠。 丁大侠，我师姐跟你说了些什么？师父，此信函送到南海滇营手上，如果途中有半刻耽搁，提头来见。 宣告天下，让天下英雄知道，八月十五月圆之夜，丁营将命丧阴山。哎，师傅，你说这个地方就是南海岛啊？我们的总舵？不会吧？你看这个地方，好像刚刚被人家打劫过，又放了一把火给烧了，连个猪的地方都没有啊！哎，师傅，我们会不会找错地方了？ 我该热死了。南海岛本来是一个风光明媚、四季如春的好地方，但为了冰雹的存亡，我把镇住南海火炉的寒冰火种交给了瑶池公主。南海岛没了寒冰火种，火炉的高温烈焰在一夕之间把南海整个摧毁了。原来南海岛会变成今天这种地步，都是因为冰雹的原因啊！哎，师傅，不是我说你。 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身为南海掌门人，怎么可以这样见色忘义呢？而且啊，现在瑶池反而嫁给别人。哎，师傅，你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！你在胡说什么？寒冰火种本来就属于冰宝的，物归原主是理所当然。至于我跟瑶池之间，只能怪造化弄人。我这一生注定是要孤孤单单的一个人走下去。 哎呦，师傅，干嘛那么死心眼嘛？追女孩子啊，不能像你这样，明明喜欢人家又不敢说，吞吞吐吐的。我要是公主啊，我也早憋不住跟人家跑了。你说完了没有？完了。哎，师傅，怎么不见其他师兄呢？他们不在岛上。不在？不会吧？ 你不会说整个岛上就只有我跟你两个人呐？没错，只有我们师徒二人就够了。不公平，不公平！论资历、论功夫，我也是入门最晚、资质最差、功夫最烂的那个。凡事总有个先来后到嘛，为什么别的师兄你都不带，偏偏叫我跟你来啊？你几位师兄资质比你差，悟性也不如你。最重要的是，你天赋异禀，不怕痛。铸剑必须要在非常酷热的高温下。 折你才能撑下来，你明白吗？原来你是看上我皮粗肉厚，怎么考也考不疼。我就这么倒霉，每次有好事啊，都会轮到我。你不愿意？愿意是愿意啊，不过你看这个地方，一点都不好玩。铸紫青霜剑是为了维护人间正义，延续天下苍生百姓的福祉。 你看清楚，这尊就是当年长眉祖师炼铸紫青霜剑的神炉。什么？就是那个脏不拉几又重的要死的火炉啊！
哎呦，拜托师傅，您早说嘛！我把你到铁铺那边啊，随便搬个10个8个都比这个强。或者胡说，这尊神炉千百年来不知铸成了多少千古冥剑。100年前，长眉祖师用这尊铸剑炉铸成了旷古绝今的紫青双剑，击退了阴山天尊。100年后，弟子丁隐。 你将追随祖师爷的脚步，重铸紫青双剑，迎战阴山绿袍。绿袍，我一定要亲手杀了他。长眉祖师在天有灵，请助弟子丁隐铸成紫青双剑，铲除世间的邪魔歪道。 现在立刻动手，重建铸剑炉。是。